范谢为之，也是1600最新来关心台东年年都有台风肆虐，强风总会吹垮招牌，造成路面凌乱不堪，也非常危险。当地康乐国小6年级学生就发挥他们的创意，研发出招牌回收器，只要遇到了7级以上的强风，招牌就会自动回收，既有效率又非常实惠。 台东每年都会受到台风肆虐，2年前的尼伯特台风更是将市区90%以上的招牌都吹落，造成路面凌乱不堪。但现在可能有了解决方法。吹风机一开，风力逐渐变大，过没多久，模拟招牌自动平稳收回，不用再担心会被强风吹垮。而这项设计还是小6学生的发明。那么从构想到制作出来，我们大概利用了大概15节课的时间来完成这个作品。那当然除了上课时间之外，他们也利用很多午休的时间。台东康乐国小6年级学生发挥创意，从构想到组装模型都自己来，研发出了这款自动回收招牌神器。只要风速超过7级，招牌就会自动收回，希望能降低台风时受到的灾害。 我们在自然课的时候发现，台风会造成地面会有很多垃圾，所以呢，我们设计了这个装置，希望能让招牌掉落的机会能够降低。这项发明将在4月份参加科展，市长也希望能有业者看中这个创意，将这个构想实际做成产品，降低台风对招牌的危害。记者刘林祥台东报道。